你不要再拖了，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在我面前宽衣解带，成何体统？这样就不冷了。想要名正言顺的出入太晨宫，只有三种方法，只是要委屈你一些。婢女动情了，她并非一般的女子。美人计你又瞧不上，英雄计又行不通，那不如反过来用个苦肉计怎么样？我还是帮你去找个大夫吧，这些药只能用来医小动物。你的伤好了？伤情全好了。周一至周五晚间十点，未来戏剧台森田药妆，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。